为90年代工匠精神点赞。我的天哪，太不可思议了，太漂亮了！90年代，售价3.8个 W 的音响，价如顶级，终于到手了，盘它。外接的蓝牙播放，音量大小，没声音了。时隔多年，依然经典。无论是它的高频、中频还是低频，表现的都非常完美。为90年代的工匠精神点赞。